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清仓减价商品包括有食品、厨具、餐具、护肤品、家居用品、洗护用品等。这款 A 级质量野生捕捞扇贝，它们在海上手工去壳并快速冷冻，没有添加任何化学物质。这些扇贝可单独食用，也可以添加到任何菜肴中，总重量6磅，现在省30块，减价后189块9毛9，优惠到7月4号截止。这款不锈钢水壶，它可在水沸腾的时候发出口哨声，具有闪亮的饰面，醒目的金属丝手柄，抛光不锈钢出水口、盖子和把手，适用于所有炉灶类型，2.6夸脱容量，现在省10块，减价后39块9毛9，优惠到7月13号截止。这一款没有抗生素的牛肉汉堡肉饼，由100%的黑安格斯牛肉制成，不含麸质，不含防腐剂和人工成分，一共20个肉饼，每个8盎司，总重量10磅，现在省10块，减价后79块9毛9，优惠到7月4号截止。这款14件套锅具采用硬质阳极氧化结构，致密无孔，高度耐磨，并且有非常好的导热性，不粘的陶瓷和钛涂层，可安全的用于烤箱和洗碗机。烤箱的安全温度可高达500华氏度，可安全使用金属器具，有凉爽的手柄，可兼容燃气、电、玻璃炉灶面，与电磁炉不兼容。钢化玻璃盖紧密贴合，并且可安全的用于烤箱。这一套包括一个分别是8寸、10寸和12.5寸的煎锅，一个分别是1.5夸脱和2.5夸脱的带盖平底锅，一个3夸脱带盖厨师锅，一个3夸脱带盖炒锅，一个6夸脱带盖汤锅，还有一个不锈钢蒸架。现在这一套省30块，减价后119块9毛9，优惠到7月6号截止。菲力牛排由美国农业部精选的黑安格斯牛肉制成，共有16块牛排，每块重5盎司，总重量5磅，现在省20块，减价后159块9毛9，优惠到7月4号截止。资生堂的这款眼霜，它可通过提升和紧致肌肤的同时，恢复肌肤自身的自然修护能力，从而减少黑眼圈和眼部皱纹。一瓶有0.52盎司，现在清仓特价49块9毛7。这款汉堡肉饼，它是用野生的阿拉斯加红鲑鱼加上威斯康星州的切达干酪和培根制成，有3包，每包8个，总共24个肉饼，每个肉饼重6盎司，总重量9磅，现在省20块，减价后99块9毛9，优惠到7月4号截止。这款彩色餐具5件套，它们可安全的用于洗碗机和微波炉。这一套包括一个大托盘和4个方形碗，大托盘也可以单独使用。大托盘的尺寸是11.7乘11.7乘0.74英寸，方形碗每个5.3乘5.3乘2.5英寸，每个方形碗的容量有25.6盎司。现在这一套省4块，减价后20块9毛9，优惠到7月5号截止。沙朗牛排由美国农业部精选的黑安格斯牛肉制成，一共20片，每片重6盎司，总重量7.5磅，现在省20块，减价后109块9毛9，优惠到7月8号截止。这是一款获得专利的高边设计不粘煎锅，便于炒菜和翻转，3层不粘涂层，采用铬防腐技术的冷握铝制手柄，硬质阳极氧化铝结构，可安全的用于洗碗机和烤箱。烤箱的安全温度可高达500华氏度，它可安全的用于燃气、电磁炉和电炉。这款10寸煎锅现在省30块，减价后49块9毛9，优惠到7月6号截止。这款从日本鹿儿岛县进口的正宗日本和牛牛肉，
日本最高等级 A5 级的里脊烤肉，重约6磅，现在省250块，减价后749块9毛9，优惠到7月4号截止。Hanks 不锈钢锅具10件套，5层的不锈钢材质，厚实的铝芯可快速均匀的加热，有微型的可保持凉爽的手柄，进入烤箱的安全温度高达500华氏度。10件套包括一个分别是1跨妥、2跨妥、3跨妥的带盖锅，一个3跨妥带盖炒锅，还有一个6跨妥带盖大锅。现在这一套省70块，减价后279块9毛9，优惠到7月6号截止。这款空调被有柔软舒适的100%超细聚酯纤维面料，里面填充的是100%聚酯纤维填充物，有多种颜色和花型，尺寸有大号98乘96英寸，特大号114乘100英寸。现在大号省4块，减价后17块9毛9，加大号省5块，减价后19块9毛9，优惠到7月25号截止。潘婷的洗发水和护发素现在清仓特价，每瓶7块9毛7，它们都含有薰衣草和罗勒，帮助滋润和恢复头发的活力，不含有机硅、对羟基苯甲酸酯以及合成的香料，每瓶都是38.2盎司。Cuisinart 10件套刀具，它们是精心制作的德国高碳不锈钢刀片，10件套包括一个分别是8寸厨师刀、切片刀和面包刀、7寸三德刀、5.5寸锯齿美工刀、3.5寸削皮刀、2.75寸鸟嘴削皮刀，一把不锈钢厨房剪和一个不锈钢磨刀棒，还有一个黑色橡胶木刀架，现在省15块，减价后59块9毛9，优惠到7月10号截止。海蓝之谜的浓缩精华，它可通过增加皮肤的水分来减少炎症、干燥、细纹和皱纹，以及质地不均匀。一瓶有1.7盎司，现在清仓特价349块9毛7。这款2件套的陶瓷不粘煎锅，硬质阳极氧化铝结构，有陶瓷和钛不粘涂层，有保持凉爽的手柄，可安全的用于烤箱和洗碗机，它也可以安全的使用金属器具。这款锅适用于所有炉灶，包括燃气、电、烤箱、陶瓷、卤素和感应炉。这一套包括一个10英寸和一个11.5英寸的煎锅，现在这一套清仓特价29块9毛7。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个视频再见。